加入林卡商机，租赁龙头中租控股近年来积极进军东协市场，不止六月获利再创今年次高水位，年增40%，累计上半年大赚超过140亿元 ，EPS 8.87元， 更将触角伸向线上支付。主要是他们的人口结构非常年轻，对于这种消费融资的需求也大，那随着所得的提升，那这个市场是蛮大的。随后。 泰国、柬埔寨、菲律宾都会做。陆委宗租集团上半年三大主要营运地区来看，台湾获利年成长35%，超越中国市场，而东协的34%则领先位居第一名，也难怪宗租银角林卡首波就锁定在马来西亚。东南亚市场相对台湾，他没有信用卡的比例更高。 他消费分期的市场更大，希望在未来几年内能够倍增嘛，到250万。新南向市场商机无限，根据中华征信所统计，今年第一季整体上市公司新南向投资收益首度弯道超车大陆，然后网道银行跟进走出台湾舒适圈，要复制宗租两岸加东协三大获利营运模式。东南亚各国呢就好比十几二十年前的中国，产业正在起飞，那当然就有相对更好的利润，最大的门槛就是我们 刚说的资产类别的建价，跟银行业者或是金融业者借钱的时候，他拿机器来抵押，可是你业者懂不懂这个机器的价值所在？他可以用多久？越南、泰国、马来西亚等东南亚国家经济起飞，市场潜力大，从租赁到销金业务，金控业前进新南向成为趋势。三立新闻连线刘富慈台北报道。